結束一黨專政。我想問大家，剛才那句是不是危害國家安全啊？你們說不是，但是中國共產黨說是啊。現在的問題是誰去定義國家安全啊？老實說，政治現實就是中國共產黨，但真正應該定義的是由人民定義，是不是？結束一黨專政，平反六四。為什麼我要喊兩個口號呢？大家知道制了一個八九六四的酒，就被人說是危害國家安全，顛覆國家政權。劉曉波零八憲章又說是顛覆國家政權，所以最可恥的就是中國共產黨將國家安全的定義亂咁定，拿咗喺手，然後亂咁去屈人，話人哋係危害國家安全。今日香港民族黨又好，任何政黨又好，冇一個係危害緊國家安全。唯一一個危害緊國家安全嘅係邊個？就係中國共產黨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喺度咧讀一篇好短嘅。那篇文呢就叫做什麼令到中國不安定，獨裁專制者希望的安定並不是全中國的安定，並不是全中國人民的安定，而僅僅是他們坐在壓迫人民的寶座上的安定。他們那個小集團可以統住全國，為所欲為的安定。這篇文是誰寫的？不是我寫的，是中國共產黨寫的。所以中國共產黨當他不是當權的時候，他就說結束一黨專政；當他拿了政權的時候，他就說結束一黨專政不行，是顛覆國家政權，說香港我們任何的團體用我們的言論自由表達一個意見都不行，說是影響國家安全。所以我們絕對不能夠由中國共產黨去定義國安全，由我們人民去定義。最危害國家安全的就是中國共產黨，是不是？結束一黨專政。同埋呢，我們現在言論自由、結社自由，香港人受到威脅。其實我覺得距離立法廿三條講得不好聽啲，只是一步之遙嘅咋。而家佢釘得民族黨，釘得任何的政黨，說是影響國家安全，跟住那步立埋廿三條，任何個人你講任何嘢，佢都話係煽動顛覆國家政權。依、這個就係廿三條，而家根本廿三條，佢依家香港實施緊，再行多步就立埋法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喺度抗爭到底，保衞我哋香港人嘅自由，係咪？係。結社自由。不容侵犯，言论自由，不容侵犯。多谢大家。好，啱啱仁哥同我哋讲言论自由。